家想尝到特别正宗的炸酱面，我还是建议找一个北京朋友，去他家里吃。炸酱面在我小时候家里是经常吃到的，包括上学校食堂里经常会吃到炸酱面。最主要的元素就是我们的手擀面，然后是炸酱。而且这个酱啊，其实它炸完以后是酱和油是分离的，大家会看到上面飘着一小层油，这个会不会很油腻？但其实完全不会。你在吃炸酱面的过程中，还是需要有一些菜码，像黄瓜丝、水萝卜缨、黄豆，尤其是黄瓜丝缺一不可。黄瓜丝是灵魂。还有冬天可能家里大白菜比较多，所以把白菜切一切，焯一下，跟面拌在一起，口感会非常好。其实老北京吃炸酱面放菜码没有那么多讲究，这个菜码呢，有几个作用。它一个呢是借味儿，一个是呢清口。其实吃炸酱面的时候啊，在我看来就是放醋与不放醋呢，它是完全两种不同的口味。所以我们的朋友呢，可以先不放醋吃半碗，再放醋吃半碗。如果觉得哪个更好吃的话，可以再来一碗。我们就加一点醋。泡了腊八蒜的醋更有味道，而且放醋啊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容易搅拌，这样的话我们拌起来就会很容易。是面汤，其实在老北京吃面里面，它讲究原汤化原食，基本就是吃完面以后喝一碗面汤，其实是有助于消化的。老北京的炸酱面虽然很有名，但是你无论问外地的朋友还是北京的朋友，他都不会告诉你一个特准确的去吃炸酱面特别正宗的地方。吃炸酱面最正宗的味道就是家里的味道，这也跟炸酱面的一个历史文化是有关系的。我们提到面这个东西，在汉朝的时候啊，其实这个面食啊统称为饼。当时呢，就是汤中煮熟的饼叫汤饼，也就是最早的面条。而酱这个东西呢，其实制酱的这个工艺啊，在汉朝的时候也已经很成熟了。但真正有炸酱面记载的时候啊，其实是从清末开始的。那时候呢，其实吃炸酱面啊，是穷人家才吃炸酱面。因为一个是比较省事儿，一个是比较管饱。穷人家去外面下馆子想改善生活的时候，就不会再吃炸酱面。所以呢，其实在外面很多饭店没有真正特别纯正的炸酱面，所以一般大家也说提起炸酱面，哪儿正宗就很难有一个特别明确的指向。如果大家想尝到特别正宗的炸酱面，我还是建议找一个地道的北京朋友，然后去到他家里吃这碗地道的炸酱面。对。